开饭了，对，开饭了，晚上好，姐妹们。来啊，打来吧，欢迎一下大家，晚上好，晚上好。节日快乐，谢谢大家，祝大家节日快乐哈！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，调一下镜头哦，宝宝。过去 ，OK。Hello，晚上好，姐妹们。来了，打来了吧，欢迎一下大家啊！姐妹们，刚开播，咱们点点赞上人。对，我们可以点点赞上人，节日快乐，姐妹们！来了来了，哇，500人了都已经，谢谢大家的点赞和关注哈。晚上好呀，欢迎地瓜，欢迎上善若水，欢迎凤妈的关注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宝宝的关注哈。哇，1000人了，那我开吃饭了好不好？好，先吃个这个啊，吃个这个，不知道这是啥，是不是？把皮给它掰开啊，开吃啊。姐妹们，刚开播，咱们点点赞上人，祝大家节日快乐。哇，5000人了！欢迎姐妹们。咱们喜欢瑞瑞的可以点点关注，点点赞。咱们刚开播，每天都会直播的。这是啥呀？你看，哇，马上1万人了吗？1万人了！欢迎姐妹们，大家节日快乐！节日快乐！欢迎大家。声音清楚不？嘿嘿嘿。开始吃鸡翅好不好？好嘞。这里就不吃啦，来，待会儿吃。哇，1万呢，喜欢点点关注好不好？好。晚上好啊。姐妹们，咱们刚开播，点点赞，喜欢的也可以点点关注，咱们每天都会直播的。哇！真的。这是啥呀？来，配点水，拿点水过来。好嘞。拿点蜂蜜。来。喷点蜂蜜啊。OK， 来，开吃啊！我马上2万人了，欢迎姐妹们！欢迎姐妹们！开吃啦！祝大家节日快乐！节日快乐！喜欢点点关注，哈哈。好嘞，咱们也可以一起点点赞上人，刚开播。给你吃啊！好嘞。2万人了！哇，2万人了！晚上好，宝宝，欢迎大家节日快乐哈！祝大家节日快乐！左上角没点关注的姐妹可以点点关注，咱们每天都会直播的。来，你看，牛肉面啊，开始吃啦！喜欢瑞瑞吃饭的，大家可以点点关注，咱们每天都会直播的，祝大家节日快乐！哇！我马上3万人了，晚上好，宝宝。欢迎姐妹们。来，这个是肚包肉啊，来1颗儿。哇，3万人呢，姐妹晚上好，喜欢点点关注好不好？好，谢谢大家支持啊！来，祝姐妹们节日快乐！怎么这么大个骨头啊？这里面。
哇，咱们左下角可以点点关注啊，姐妹们，每天晚上都会直播的。这个不是很干净，没做好换菜，啊，里面好多骨头。嗯，这个补好，这次这个，来吃这个吧。这个是老的啊。你看，喝点水啊，姐妹们。来，开吃这个哈。好，这是我妈妈做的，哇，马上4万人了，晚上好，宝宝。欢迎姐妹们，喜欢人点点关注好不好？好嘞，来，开吃了啊！每天晚上都会直播的。这个好多水呀、这里面。祝姐妹们节日快乐！节日快乐，节日快乐啊！来，哇，4万人的晚上好，姐妹们。欢迎姐妹们，咱们左下角没点关注可以点关注。这个是牛蹄筋啊，这是牛。牛蹄筋啊，开吃开吃。好嘞。姐妹们也可以一起点点赞。没加芝麻呀。加点，加少了。皮蛋啊，姐妹们左上角可以点点关注，每天晚上都会直播的。祝大家节日快乐！换菜。来个这个是什么？猪皮卷好不好？好。哇，4万人了，我们待会儿给他发一个10万块的红包，先充钱，待会儿充完发出来。好所有点的关注姐妹都很小，行不行？行，来，左上角给他发一个电煮锅，好不好？好没有门槛，咱们可以参与一下，宝宝点点关注，谢谢大家支持啊！行，店主播已经给你们发出来了，咱们点点关注更容易中奖。好漂亮啊，这个啊，姐妹们左上角给大家发了一个店主播，咱们点点关注更容易中奖哦。哇，再来一口啊！哇，我给你留一口啊，行，看在留一个。慢点好了，谢谢大家支持啊！谢谢谢谢姐们关心啊！来，开吃开吃，充10万块钱啊！好嘞，左上给大家发了那个店主播，咱们点点关注更容易中奖。好，哇，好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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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然后再来，左上角给他发一个10万块的红包，好不好？好直接发，没有门槛，所有店的关注姐妹都能抢到。宝宝想看我先吃8折爆后打1，想个吃3位打2，哪个打多先吃哪个菜，行不行？行可以，来，哇，马上5万人了，欢迎姐妹们，欢迎姐妹们，剔个牙，开吃开吃啊！快进来参与一下左上角的福袋10万块，快赶紧发出来！已经发出来了10万的现金豆红包，咱们点点关注都能参加，没有门槛的。哇，5万的晚上好。哇，好甜！宝宝，柚子有没有来回过的？有好不好吃？好吃甜不甜？甜来自福建的平和蜜柚，比普通的红心柚子要甜8倍，又脆又甜又好吃，而且热量很低。糖宝宝、孕妈妈、小孩子、老孩子、身材管理的放进去吃。宝宝现在去买一个是不是23块9对毛？我们直播间1箱5到6斤，2到3个大果，20两到三个多块9给别力给力。宝宝点点关注好不好好？谢谢大关注，来给他破价，19块9都不要，直接改价12块9，5到6斤升级大果，2到3个装，1号链接。 1号链接，收到手9分甜1分酸，宝宝对放个3、5、7天，它的皮会变薄，变薄之后会更甜更好吃啊！放个3、5、7天皮会变薄的啊。是的，大家放个3、5、7天会越来越甜的。
这个5到6斤2个3个全部给大家升级大果。正宗的福建平鹤红心柚啊，新鲜采摘的，所以每天的库存不多。姐妹们，抓紧手速了。八爪鱼爆的好嘞！姐妹们，我们猜一下八爪鱼脑子里面是墨汁还是大米，行不行？行。到时候从猜对的姐妹你就5个安口，好不好？好嘞。就口红啊！来个八爪鱼爆头啊！我已经迫不及待了。正宗的福建平鹤红心啊，姐妹们，它们都是新鲜采摘的。哇，这个爪子好长啊！长。猜猜看你们是墨汁还是大米啊？来一个啊！是的，全部升级大果，姐妹们。哇！全是墨，来公屏打墨汁的，我们就5个姐妹安口，行不行？好嘞。来给你来一块。我去，这墨好多呀！这，哎，这，我吃到鱼刺了，鱼刺儿！哇，这个好贵，3000多块钱来给你吃。我这爪子，这爪子看着挺长的哈。哦。哇，好脆呀！我的妈呀，好好吃。最后13。好脆。柚子没有了。我去这八爪鱼，我去真好吃啊！来吃个3文鱼啊，姐妹们。好。柚子没有了，这么快。姐妹们，左上角给大家发了电子锅，还有10万的现金红包。咱们点关注都能参加，没有门槛的。对，姐妹们，左上角福袋可以参与一下扣。好。我动不了干什么？我去。这太多了，你知道。今天下单全部升级大果啊，2个3个5到6斤。马上吃，姐妹。我的妈呀，天呐！好的，吃，姐妹吃香的哈。帮我点点关注。柚子没了。姐妹们，咱们每天是果园新鲜采摘的啊，所以库存有限。柚子没了。慢点，喝点水。我天呐！慢点。这抱歉，我有点呛到。对不起，姐妹们，呛到了，抱歉啊，下次别炸，谢谢大家关心啊。对不起，姐妹，给大家道歉啊！左上角电子锅可以参与一下，好不好？还有个10万块的红包马上开奖，所有点的关注姐妹都能抢，行不行？行。哇，好甜！宝宝，柚子你们来回购的，有。甜不甜？甜。好不好吃？好吃。福建的平和蜜柚比普通的红心柚子要甜8倍，又脆又甜又好吃，而且热量很低。糖宝宝、孕妈妈、小孩子、老孩子、身材管理的放进去吃。接下去买一个是不是23块9了？我们直播间1箱5到6斤，2到3个大果，20块9给别离，点点关注好不好？宝宝，谢谢大家关注，今天给它破价，19块9都不要，直接改价12块9，5到6斤升级大果，2到3个装，1号链接。生老熟9分甜1分酸，宝宝放个3、5、7天，它的皮会变薄，会更好吃更甜，好不好？好，越放越好吃越甜啊！姐妹们，咱们是果园新鲜采摘的，所以库存不多，今天全部给大家升级成大果，2到3个5到6斤，咱们是正宗的福建平和红心柚啊。吃的非常的健康，老人小孩、孕妈妈都可以放心的去吃。今天最后一天破价活动了，抓紧手速！快吃啊，吃个生鱼下好不好？好，还有最后56单。哇，这个好多鱼子酱啊，尝一下味道行不行？尝一下味道。来尝一下这个鱼子酱的味道啊。哇，今天下单全部是大果，姐妹，5到6斤。就这样吧。开吃。新鲜采摘的，姐妹们，大家收到手之后越放越甜。还最后11单。红魔仙，我们看这个脑子长什么样子，行不行？行。看它是颞脑还是蟹脑，把虾壳给它掰开啊。好。对，先吃虾脑，哇，这个是颞脑，你看好多啊。尝一下这虾脑的味道好不好吃？尝一尝。今天给大家升级全部大果啊，2到3个。这个好贵，300多块钱呢哈。对。呸！我去，好冷死！糟了，我吐水了个宝。不是，柚子没了。不是姐妹，对不起，我那个，哎呀，我去，我真的干什么呀？对不起，姐妹，影响大家食欲了，好吧？我来道歉啊！抱歉，不是，我吃肉哈，姐妹，我真受不了了，我吃肉，姐妹，抱歉啊，吃虾肉啊，虾肉。左上角的福袋马上开奖了，里面是一个柚子没啦，这么快啊！来，虾先去掉哈，你看这些。还有10万的现金购物红包，咱们点点关注都能参加。
柚子没付款，贴库存吧啊！宝宝，我配辣椒酱吃好不好？辣椒酱快来了辣椒酱，来了来点香菜，香菜我特别爱吃香菜啊！好快点的，快点的， 1号链接库存已提，只有最后的12不是多了点，多了点快点的，快点的啊！哦，你看这才对嘛，是不是啊？好的，宝宝吃下保底的关注好不好？好谢谢大支持哈。常见的柚子全部升级大我去果啊，这个今天最后一天了。正宗的福建平壳红心柚，新鲜采摘的，所以每天的库存有限。姐妹，柚子9甜1酸啊，越放它越甜的。咱们今天全部升级大朵，5到6斤啊，正宗的福建平壳红心柚，最为出名啊，咱们是新鲜采摘的。柚子库存不多了，姐妹们抓紧手。穿了哈，换菜啊，姐妹啊，好好，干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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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换菜换菜。左上角再给姐妹发一个电子锅，没有门槛的，咱们点点关注都能参加。还有10万的现金购红包马上要开奖了。对，有10万块的红包马上开奖，还有电子锅，所有电子关注姐妹都能抢，行不行？行宝宝，瑞是哪里人？重庆、四川混血儿，我爸爸四川的，妈妈重庆的，我是混血的。毛肚你们俩可以够的，有好不好吃啊？好吃正宗地道，川香味道巴适得很，而且是熟毛肚，配料表是很干净的，没有科技与狠活。小孩子、老孩子、孕妈妈放进去吃。外面去买生毛肚是不是5、60一斤？是的2斤的生毛肚，残烫出1斤的熟毛肚，咱们这熟的不会再缩水了。之前是不是3包荤毛肚1包贡菜？今天加1包4包给力不？加1包4包来再加1包5包合不合适？加1包5包来，今天宝宝仅有今天1天哈，再加1包6包荤毛肚还不够，再加1包贡菜。 1包贡菜今天6包荤毛肚，2包贡菜，1300克，2.6斤，不要顶3位数，49块9，顶不顶？顶点点关注好不好？好宝宝，谢谢大家关注，给他破价，今天29块9，6包荤毛肚，2包贡菜，再加5包调料，1号链接， 1号链接。特别好吃啊！拌一下就可以直接吃了哈。对，咱们正宗的川香红油味啊，拌一下咱们卖这个毛肚是卖了很久的，一拌了巨香，是的巨好吃，开吃了，给大家升级成6包毛肚，香这个真的一拌就香3包毛肚的。开吃开吃这个。香味儿。零添加、零防腐，老人小孩、孕妈妈都可以放心去吃。收到手之后，免洗、免烫、免煮，打开拌匀就可以吃了。调料都是有5包的，而且咱们全部是荤毛肚啊，姐妹放心去拍。哇，咱每天新鲜制作的，新鲜日期的。今天是3包毛肚的，现在是6包毛肚，5包调料，还有2包贡菜，打开拌匀就能吃了，妥妥了。没了，没了，哇，秒没啊！毛肚没了，很多姐妹来回这真的香。姐妹，看我那这个是2口水都流包可以调节的。来贴一下库存，好嘞，给姐妹贴一下库存啊。咱们今天到手6包毛肚，2包贡菜，5包调料，正宗的川椒红油味啊！零添加、零防腐，老人小孩、孕妈妈都可以放心去吃，妥妥懒人菜。下回这儿糊那块儿啊。可以的。姐妹有喜欢吃的配菜、素菜也可以放在里面啊。咱们是有5包调料的，随手收。香。来最后12单。姐妹全部是真毛肚啊，不是猪魔芋的。6包毛肚全是荤毛肚。还有最后7单，来，给我来一个。给他吃吗？最后5单。但是给他吃饭掉人，宝宝。那给他吃一个吧，吃大舌头。如果你吃得香，我再给你吃好不好？妹妹换个佐料毛，肚没有了。来吧。毛肚没有了，没了这么快掉人。那你吃香的好不好？行咱们吃香的就不掉人了，好不好？来，快点快点。干什么吃香的掉人了都不是？对不起宝宝，对不起啊，我们重新吃，快点，重新吃。好苦啊！重新吃掉人了都啊！宝，别讨论，直播间2万人，莫搞我啊！真的重新吃，宝宝，重新吃啊！对不起快，对不起，宝宝，加500，快点，别说了，吃不下去。加500，快点说。哦，我给你加1000，你吃，真的。吃不下去。重新吃，宝宝哈，加600，快点，快点，我加1200，你吃。你再说，你是不是？我不吃姐妹不是直播间2万多人看着，重新吃，快点，快点。我给他加1200，让他给你们吃啊。吃不下去。就不吃是吧不吃？好，你莫吃，你给我，你别吃啊，我吃啊，加1200对不对？啊这个钱我赚了啊，这钱真好赚，来我赚了，姐妹。如果我吃了香，咱们打个1好不好？是啊如果瑞吃不香打2，一多你给我加1200对不对？对。 2的我今天给你加3200，是。马上吃。你真的很讨厌姐妹，直播间掉人，对不起啊，宝宝，我不影响大家去吃，重新吃好不好？来，左上角福袋可以参与一下扫地机器哦，那个电子锅还有一个10万块的红包，马上开奖，所有店的关注姐妹都能小气不小？行毛肚没有啦没了，这么快，来。
宝宝，毛肚为什么想这么快？你们来回购的？有好不好吃？好吃宝宝正宗地道的川香原味，味道是巴适的很，并且它是熟毛肚，配料是很干净的，没有科技与狠活。小孩子、老孩子、孕妈妈是不是都可以放进去吃？放进去吃外面去买生毛肚要5、60一斤，2斤的生毛肚才能烫出1斤的熟毛肚。咱们这熟的不是在缩水，宝宝，正宗地道川渝味道。我是重庆四川混血儿，非常放安全。来宝，咱们之前是不是3包荤毛肚1包贡菜？是的今天我们给你加1包4包毛肚，给力不？给力来5包毛肚给力不？给力再加1包6包荤毛肚还不够，宝宝再加1包贡菜。今天6包荤毛肚2包贡菜，仅此一天一共是1300克，2.6斤，40多块9，好不好算？宝宝今天关注好不好？好明天没有了，最后一天20多块9，6包荤毛肚2包贡菜，再加5包调料，1号链接。 1号链接，姐妹，咱们是最后一天了。来给它拌一下啊3包毛肚的，今天给它升级6包毛肚，最后一天。是的啊，哇塞，你看咱们调料是给它加荤毛肚宝宝不是素毛鱼，没有科技与狠活，配料是负法律责任的姐妹哈。配料非常的干净啊，姐妹们。而且咱们是免洗、免烫、免煮的，收到手之后打开包装，拌匀就可以直接吃了。妥妥懒人菜，零添加、零防腐，老人小孩、孕妈妈都可以放心吃。但是6包的这个机制只有今天一天了，明天就恢复成3包毛肚。正宗的川香红原味啊，咱们卖这个毛肚也是卖了很久的。还是最后的23单。哇今天新鲜现做现发，所以库存不多，姐妹们早点手速了。要放冰箱冷藏的姐妹，全是荤毛肚啊！给大家难得吃有5包调料，你吃口吧嘿还能做12单。那我吃大舌头好不好？吃了先打个1啊，姐妹们啊，不想哪儿？最后一口啊。还剩最后5单。这个真好吃。是的，姐妹必须放冷藏啊！咱们这个因为没有任何的添加剂，所以是环保的。咱们收到手之后尽快吃完。毛肚又没了。快吃了哈。吃了先打1啊，姐妹啊。行，开吃开吃开吃。姐妹全是荤毛肚啊，6包全是看好了荤毛肚。我看你怎么吃。帮我拿点酸奶，想配点酸奶吃，真好酸奶啊，吃啊。行，我给你拿。哎我去，毛肚没了。宝宝打个1，就当我吃了行不行？给个面子，这个东西太难吃了，这个哦。姐妹，全是荤毛肚，打开拌匀就能吃了，妥妥懒人菜啊！别说，哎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来。哎呀，别放那么远，这个酸奶。真的？没有，我吃完，你看公屏嘛，是不是都打了1？是的，都打了1。你看吃的香，扣工资啊，不是1600是不是？下播转给我服务服务谢。服啊！还想什么？还有什么想说的吗？这么苦你都吃得下去，你知道？这么苦都吃得下去，那句话是什么？吃得苦中苦，方为人生，对不对？对这点苦都吃不了，回家睡觉吧，当什么主播？这个苦一样。都是苦没苦硬吃啊！走开毛肚，没了。行，我走。谢谢大家。别说，毛肚没有了，没了这么快，哎。来走吧哈，来记下库存，宝宝最后一天了啊，明天没有好嘞了。今天6包荤毛肚，2包贡菜，还有5包调料哈。是的，库存已经抓紧手速了。先到手6包毛肚，2包贡菜，5包调料。收到手之后打开拌匀就能吃了，全部是荤毛肚。没事零防腐，我说别扣他工资，姐妹们，他都扣了1600，有姐妹说要扣3600，我说算了吧，就1600好不好？啊，就1600啊，对，对不起宝宝，少扣点，对。没了。他说的。姐妹，左上角的电煮锅马上开奖了，还有一个10万换菜红包已经开场了，下一个大家点点关注都能参加，没有门槛的。哇，这是什么？生腌大龙虾，对给它腌一下好不好？好来，左上角哇，10万块的红包已经开奖，快进来参与一下，锁定的关注姐妹都能抢，行不行？姐妹，毛肚库存不多。宝宝，人参果你们来回购的有，甜不甜？甜好不好吃？云南石林人参果，这个比甘肃会甜很多，超级好吃，水分很足，属于低糖水果。糖宝宝、孕妈妈、小孩子、老孩子，身材乖的放进去吃。现在去买1斤，是不是20多块钱？对来宝宝，我们直播间5斤20块就给别给力脸。宝宝能不能点点关注能？谢谢大家关注，今天给它破一下行不行行？但是明天这个价格做不了了，因为它涨价了。最后一天15块就5斤，1号链接。 1号链接。清甜多汁，但是不齁甜，皮是超级薄的，姐妹们。超级薄但是那种奶香蜜瓜味，我贼推荐，一定要试看啊！对，是的，当时云南石林人参果啊，比甘肃的更多汁。现在到手5斤
28到45个，姐妹们。而且咱们是素手果子哈，它推出的更好吃。这个可以，今天多汁儿。是的，好甜。吃啥？吃个啥？28到44，来吧。 28到45个，姐妹。哇塞，这个叫莫桑比克玫瑰龙。玫瑰龙我们尝一下好不好吃啊，姐妹？好。好嘞。哎呀，你看这，哎，这中间这是啥？这是虾线啊。哦，对，虾线可真脏啊，这虾。云南时令的生活啊，姐妹，到手5斤。怎么有点发黑的颜色？这个哦，我知道了，它是莫桑比克玫瑰龙，进口虾。莫桑比克在非洲，非洲进口，宝宝带着颜色很正常，是不是？我们给它修剪一下就可以吃，好不好？好啊，莫桑比克这虾，你看这。左上角再给姐妹发一个店主播，咱们点点关注更容易中奖。尝一下味道，姐妹们。行，来，还剩最后7单，吸一下。人参果没有了。马上吃吧，马上吃吧。好，吃下，好的，吃下的，好嘞，马上吃吧，吃。再洗一下，再洗一下。好，入一下味儿啊，你看着，尝一下味道啊。人参果没有了哈。没了。啊，这么快啊！咱们现在人参果到手5斤啊，28到45个。云南时令人参果，清甜多汁，老人小孩同样都可以放心去吃的。吃上了，加工资，快点。咱们每天新鲜采摘，从不松不烂的，咱们是不催熟不打蜡，素手果子。笑死！快吃完了，快吃，快吃！哎呦，我天，好臭啊！小孩买点好料的不？哎，这做成啥子样子了？胖臭！我下回买好的。买点新鲜的。人参果没了。哎呦我天哪！补个口红吧，姐妹们。补口红啊，来。人参果没有啦？没了。哇，这么快！左上角福袋可以参与一下扫地机器人啊，电煮锅还有个10万块的红包已经开奖，待会儿再发一个3万块的好不好？好。12点的关注的姐妹都能抢，行不行？行。来，马上充钱。哇，姐妹们，有没有来回锅人参果的？有。甜不甜？甜。好不好吃？好吃。云南时令人参果，这个比甘肃会甜很多，超级好吃，水分很足，属于低糖水果。糖宝宝、孕妈妈、小孩子、老孩子、生菜瓜你都放进去吃，它是那种奶香蜜果味，贼推荐，皮超级很薄哈。现在去买1斤是不是20多块钱？对。今天我们直播间20多块就5斤，给别里，10多块就花巴散，划算。宝宝点点关注好不好？谢谢大家关注，这个价格今天最后一天了啊，因为明天涨价了，最后一天15块就5斤，1号链接。清甜多汁，皮超级薄，宝宝很好吃啊，是甜的啊，奶香蜜瓜味哈。奶香蜜瓜味，水分超级的足啊。咱们是云南时令人参果，每天果园新鲜采摘的，不催熟不打药，咱们是素手果子啊。今天15块9到手5斤，28到45个。吃个猪皮卷好不好？好。柿子的手开，妹妹。开吃啊！咱们人参果回购率是非常新鲜多汁，好吃。人参果还剩最后23单，咱们每天果园新鲜采摘的，所以库存不多啊。咱们全部是素手果子，不催熟不打药的，它比催熟的果子会更清甜。还剩最后7单。最后5单了，人参果。哎，你过来啊！来，姐妹们想跟你吃，看我这个给你吃好不好？行，我帮你卷一下啊。行，卷一下就可以吃了。人参果没有了。干啥？你咋了？扎嘴啊！扎嘴哦，可能是绳子没剪干净，绳子我帮你剪干净再吃好不好？对，那应该是绳子的问题，是不是啊？把绳子剪干净吧。快点，别墨迹啊！剪干净了啊，没有绳子了哈。人参果没了。一下子就好多了，不扎嘴。是吧？一下子就好。下次你是。对，我下次一定注意把绳子给剪干净哈。快点啊，快吃。人参果没有了？没了。你干啥呀？站着。快点啊，快点！掉人了都快来吃下面了，快点，姐妹说快点吃吧，快点，掉人了，快点，好了没？好了吗？好了没有？快
快点嘛你，搞快点，都看到你都掉人了，直播间都。对不起啊，姐妹们，我不给他吃了，他太慢了，太磨叽了。你吃饭能不能快一点的啊？换菜节目啊，来我给他拿走，给他吃个蛋行不行啊？给他吃个蛋，吃个蛋啊，吃个蛋。人参果没了，人参果没有了，来美肤馆贴库存行不行？好嘞。最后一天了啊，宝宝，明天做不了这个价格了哈。是的，最后一天了，云南10名人参果到手5斤，15块9，28到45个。哇，这是什么的？白色的啊，这是。那你们蛋黄是什么颜色，姐妹们？你们觉得？大家可以猜一猜啊大家可以猜猜看，你们蛋黄啥颜色啊？蛋黄是黄色的吗？我去，这好漂亮啊！这你看是吧？啊，我给它稍微那个啥，放冰箱一下啊，大哥，来，稍微给它掰开啊。左上角的电子锅马上开奖了，还有10万现金购红包，没有门槛的，咱们点点关注。拿过来，我给这个洗一下，腌一下。来，我去，这个好，哇，来腌一腌更入味儿啊。OK。开了，开始吃了，好不好？好。那拿盘子过来，我给腌一下。来，摆点葱花、香菜、红油肉，来腌，把这个蛋给它腌一下。哎呀，你看这，是吧？真漂亮啊！来，快！左上角再给他发一个3万块的红包，行不行？行。来，直接发，所有点的关注姐妹都能抢，好不好？好。充好钱就发啊！来点那个蜂蜜，我跟你说，加蜂蜜好吃啊。好嘞。加点蜂蜜啊。这没打开呀这。来点蜂蜜。左上角3万的现金购物包已经给大家发出来了，咱们点点关注都能参加啊，没有门槛的。加点蜂蜜好吃哈。OK， 来开吃啊！这是啥？这是蛋宝宝。你们想看谁吃？想看主播我吃打1，想看后面我这男的哥哥吃打2，行不行？行。咱们谁打多就谁吃啊！左上角一个3万块的红包，所有点的关注的姐妹都能抢，行不行？吃鸡爪子吗？行，那先吃鸡爪子吧。鸡爪好。来，宝宝有没有来回购瑞佳鸡99的？有。好不好吃？好吃。来，好吃大好吃，不好吃咱们就打不好吃，实话实说，行不行？对。我们就5个真实反馈的姐妹，安口行不行？行。宝宝这个鸡99瑞麦只是2年了，从没换过品牌，好评率回购率超级高，蒜香酸辣无骨鸡爪，配料表是很干净的，没有任何的科技与狠活，咱们的小孩子、老孩子、孕妈妈是不是都可以放进去吃？对。1份2斤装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固体无含量，哇，你们说扎实不扎实？扎实。线下去买是特别贵，今天我们直播间2斤30个就给力，20个就好不好算？点点关注好不好？好。谢谢大家关注，来给它破价，26块9都不要，直接改价25块9两斤，保证这个价格只有我们直播间有。来1号链接，1号链接，特别香，姐妹们。咱们这个鸡爪卖了1、2年，特别香，就是他们家的品质跟味道。25块9到手2斤，蒜香酸辣味的无骨鸡爪，每一个都是含完整掌中宝的，新鲜日期，零添加、零防腐，老人小孩运动完都可以放心去吃的。但每天库存不多啊，因为现做现发，所以抓紧手速了。男的吃的，你吃啊，他们想和你吃，给他吃一下好不好？快点啊！还剩最后28单。姐妹们，左上角的福袋马上开奖了，电子锅还有一个3万的现金购物红包，咱们点点关注，没有门槛的。还剩12单。怎么没有蛋黄？蛋黄去哪儿了？全蛋清啊。全蛋清。那你尝一下味道哈。快点啊。吃香点啊。还能吃香？这不你说嘛，真的是。没有了，鸡爪。鸡爪没了。哇，好香哦。哇，真的好吃，真的酸酸甜甜的那种，好香，而且真假的？真的，这醋配的真的香。赶紧你就尝尝。我去，哎，这个怎么有股椰奶味儿？我尝一下啊，来放旁边啊。这我家挺，我去，还是烫的居然，这个还是烫的，姐妹，你们谁懂？它就是有点温度，我觉得是，我觉得闻着好香哦。尝一口，我来块大的啊。拌一下。姐妹，左上角福袋还有30秒钟就开奖了，电子锅，咱们点点关注，真的送奖啊！我等多少？蒸过是吧？那个我爸爸想吃饭了，是不是？爸爸肚子饿了，有点没吃晚饭，给我爸爸吃行不行？爸爸饿了一晚上，给我爸爸吃，拿去啊，给爸爸尝一点，来换菜。哇，这是啥呀？猜看这是啥行不行？你们想看吃哪个都可以，好不好？鸡爪没有了，这么快！来左上角福袋可以参与一下，3万块的红包已经发出来了，还有空气炸哦，还有那个电子锅，所有店的关注姐妹都能抢，行不行？再给大家发一个。再给大家发一个。宝鸡爪子为什么抢这么快？有没有回购的？有。好不好吃？好吃。好吃，好吃，不好吃咱们就打不好吃，实话实说就可以了。在这5个真实反馈的姐妹，安口行不行？行。宝宝这个鸡99瑞麦2年了，没有换过品牌，好评回购率超级高，蒜香酸辣无骨鸡爪，配料表是很干净的，没有任何的添加剂和防腐剂。咱们的小孩子、老孩子、孕妈妈是不是都可以放进去吃？1份2斤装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固体无含量啊，你们就说扎实不扎实？扎实。线下去买是特别贵。对。今天我们直播间2斤30个就给力，20个就好不好算？点点关注好不好？好。宝宝谢谢大家关注，给它破价，今天26块9都不要，直接改价25块9两斤，保证这个价格只有我们直播间有。来1号链接。1号链接，刷新去拍。
姐妹们，咱们这个鸡爪卖了1、2年都没换过品牌的啊，就认准他们家的品质跟味道。咱们今天25块9，这个价格只有咱们直播间有，到手2斤，每一个都是含完整掌中宝的无骨鸡爪，蒜香酸辣味，非常的入味，非常的好吃。大家去外面买无骨鸡爪，大家都知道非常的贵啊，咱们今天给它破价了，但是只有今天一天了，明天就恢复原价了。好吃。吃了这个哈。行。先吃个黄色的吧。鸡爪还有这18单。哇，蒜香酸辣味的无骨鸡爪，姐妹们，每一个都是含完整掌中宝的。今天25块9，到手2斤，配料表非常干净啊，老人小孩一本版的。什么表现是的。慢点，自然点啊，别让他们吓到了，笑一下。来个吃个这个吧，咱们是冷链包邮啊，姐妹放心去拍。鸡爪还有最后的3单，每天限时限发，所以库存有限的姐妹，而且明天恢复原价了。姐妹，辣度的话，你不能吃辣就拍微辣，能吃辣的话就拍加辣，但是微辣的话已经很够味了。鸡爪库存不多了，姐妹们快点手速。鸡爪没有了。也不行，我牙齿痛。这个，我去整理一下。这啥呀这是？哎我天啊！都怪你，扣工资啊！就是你让我吃这个，扣工资啊！鸡爪没了，给姐妹吃包库存啊！鸡爪25块9，到手2斤，最后一天了。行，蒜香酸辣味的。他自己要吃的，扣我工资。这个他自己要吃的，扣我工资，真的过分！你看，我给他这个，给他加满，我让他扣工资。鸡爪还有最后18单。我让他扣。妈！别说话。别说话。姐妹，左上角的。不是干什么？把我挡住！那个。把我挡住干什么？让开！这个桌子有点脏。你别挡我！桌子有点脏。我要你帮我擦桌子。擦干净点。要你帮我擦。直播当中看着也舒服。你就想偷吃三文鱼是不是？这怎么可能？被我发现了哈！别，你这个不要乱讲。想偷吃三文鱼，这男的被我发现了。怎么会？给大家吃。不是别的男的吃啊。不是女的吃宝宝，别人男的吃，女的吃。他吃饭不香，他吃饭吊人。我是主播，他是助播。打不你吃宝宝，打不你就吃。左上角主播给他发一个电主锅好不好？还有一个3万块的现金购红包已经发出来了，所有点的关注的姐妹都能抢，行不行？行。你的吃啊，我给他。不是为啥？你跟他们说什么吗？我就说你不是不香。你别瞎乱说，姐妹，我吃个柚子，你看吃饭香不香？行不行？行。还他吃。来宝，打包你的吃。今天这个柚子我给它破价好不好？好。有没有来回个柚子的？甜不甜？好不好吃啊？好吃。好吧，福建的红心蜜柚比普通的红心柚子要甜很多啊，水分很足，属于低糖水果。糖宝宝、孕妈妈、小孩子、老孩子身材管理的放进去吃。现在去买一个，是不是23块9的？对。我们直播间1箱5到6斤，2到3个大果，20块9给不给力？10多块9好不好散？宝宝点点关注好不好？来打包你的吃，今天破价12块9，5到6斤，升级大果2到3个装，1号链接。收到手9分甜1分酸啊，收到手啊9甜1酸，然后你看放个3、5、7天，它的皮会变薄，会更甜更好吃啊，宝宝。对，是的。对，放3、5天。对，咱们越放越甜啊！咱们是正宗的福建平和红心柚啊，它比普通的那种白色柚子会更甜更好吃的，而且咱们是果园新鲜采摘的，非常的新鲜啊！今天而且全部给大家吃。大家吃三文鱼啊，姐妹哈。全部升级大果啊，姐妹，只有今天一天了，咱们每天新鲜现采的。哎呦，这个是抹茶，你不用看，真的是抹茶。还有最后33单。换一个吃啊。哎呀，有点热。姐妹，咱们这个柚子回购率非常的高啊！大口吃啊！大家也知道，福建的平和红心柚非常的出名，咱们今天也给大家破价了。
到时候5到6斤，两到3个，全部给大家升级大果。不用看，这一小点抹茶，是然后柚子没有了，只想点啊。咱们今天全部升级大果啊，姐妹，2到3个，5到6斤，只有现在1天了。这些东西吃香一点。姐妹，左上角再剩一个重新给大家吃香一点。现金购物红包，没有门槛的，咱们点点关注都能参加。好，重新吃，没事儿，重新吃啊。变成笑有了，海面带小，行，面带上重新吃节目啊。你看，你看，柚子没有啦？没了这么快？你看哥哥对我好吧？知道我爱吃甜的，给我加这么多抹茶酱，是不是啊？是的谢谢哥，你人真好啊。人真好。男人吃没事，宝宝我吃吧啊，我吃就行了哈。那个，别骂他呀，姐妹们。阿宝，别骂人，怎么骂他？这我别骂脏话，姐妹，我们直播间。什么这男的不光长得丑，而人品还无趣。咦，在哪里？我看一下，我不要经过近视啊！我看一下这里。都是这样的，骂的就是。好了。哎呦，吃个八爪鱼包子行不行？行。柚子没有了，没了。这么快？宝宝吃柚子为什么抢这么快？有没有来回购的？有。甜不甜？甜。好不好吃？好吃。福建的平衡红心蜜柚宝宝比普通的红心柚子要甜很多，水分很足，属于低糖水果。糖宝宝、孕妈妈、小孩子、老孩子身材管理的放进去吃。现在去买一个是83块9，是的。我们直播间1箱5到6斤，两到3个大果20块就给别列，16块9好不好噻？别人关注好不好？谢谢大关注，给他破价，今天12块9 5到6斤，升级大果2到3个照，1号链接。收到时候9分甜1分酸，宝宝放个3、5、7天，它的皮会变薄，会更甜更好吃哈。越放它越甜啊，姐妹。而且咱们是果园新鲜采摘的，每天所以库存不多，非常的新鲜，非常的好吃。咱们也知道福建平衡红心柚是非常的出名的，今天咱们给它破价升级了，全部。晚上好，姐妹们，给他打个招呼啊！晚上宝宝，来，吃个柚子吧。因为库存不多，做完手术了，每天。大嘴巴，给爸爸吃，爸爸吃。我吃。我们看看你的是墨汁还是蛋饼，行不行？柚子还剩最后52单。